亲家，饶命啊！饶命！你即马已经难得我的江心，我若叫你活，你就活；叫你死，你就爱死。你上好乖乖将王位给我交出来，也那无食。啊！你这毛头蒜歪！废话！恁娘较好啦，莫搁甲伊啰嗦啦，叫伊甲玉树交出来，恁老太伊跪倒的。咱两个从这所在变好清气，登基拜堂，然后升一个太子，一切就万事 OK 啊！你这个碰到地面，搁想会出来哦？紧将玉树给我交出来啊！饶命啊！你娘较好嘞，你不是台湾人，讲什么台湾话啊？交出来！你这个贱人呐、啊！当初要不是我把你从台湾带出来，你会有今天吗？哼，别跟你啰嗦了，这个老废物不给他的颜色看看，他不知道厉害。